给你吧，哦，那就是没得商量。好啊，江湖规矩，单挑啊，就是一个对一个，谁也不想犯规啊。拿聪明的大梗出来，表情那么凶干什么？你又打得赢我啊你？我让你一拳都可以打我啊。哦，打算干什么的你？俺是耕田的。耕田你好好耕田吧你，不归田里去吧。有毛病。这些事还顶嘴啊你，不是看你有毛病我早 K 你了。这个矮子五尺杀半寸，那个就是你，矮要承认，挨打站稳出来啊。那这辈子我最看不起那些不老实的人了，坐下。戴眼镜那个老伯那么拽，出来。哎，我不是叫你啊老伯啊，我是叫那个小鬼。小鬼我忍你很久了，出来。哎，行了行行了，够大了够大了。哎，没有一个像人的。哎，是你们自己不争气的啊，今天决斗取消了。哦，肥婆，负责人就是你是吧？肥婆了，这赔汤药费啊你。汤药费啊呢，自己人啊，自己人着呢。好啊，我靠，你靠。有种啊你，我叫人。腰里揣着个死耗子，冒充打猎的，我看你像谁。一支穿云箭，千军万马来相见。等死吧你啊，你别走啊你，摆棺材吧你。这是什么长发？想学啊你，我教你啊。